欢迎来到 Nguyen TV 频道，请订阅频道，所以大家不要错过当天最热门的新闻。我们今天的时事通讯包括以下内容：王一博的大师课出栏之事。第二课，舞台方寸间，黎元清出栏。人生如戏，出江入湘。天天向上就是王一博羽翼未成时的庇护所，也是少年心性任驰骋的跑马场。作为文化公益脱口秀，天天向上学习型组织特征鲜明，职业教育、科普教育、文化教育、公益教育，为王一博提供了不可估量的成长助力。而在这些不拘一格的知识文库里通关，戏曲作为一个古老的艺术门类，与潮人王一博之间发生的化学反应，最有反差萌，最具观赏性，也最值得一提。王一博又是如何在花天锦地粉墨登场的？2015年，京剧球派嫡系第4代传人裘继荣受邀参加舞剧《十面埋伏》。2016年，他与杨丽萍来天天向上为剧目全国巡演做宣传，是因。而18岁的王一博后踏入云南艺术剧院拜访结缘，便是果。裘老师出身梨园世家，但也爱街舞，上手就秀了段京剧加太极版 popping。得裘继荣指点，也得杨丽萍点拨，王一博照旧一个小时速成。天天向上舞台上的京剧 popping， 带着染口跳 popping， 二胡演奏 BGM， 怎一个嗨字了得！这段渊源许是王一博与国粹的初次亲密接触，然而图难未可料，变化有鲲鹏，与裘继荣老师合作拉开了王一博与国风融合的试炼序幕。京剧、古典舞、扇子舞、剑舞、孔雀舞，缘分延绵不绝，堪称行走版的中华传统技艺大对决。2021年天天向上开年大戏，王一博又与中国京剧新生代代表人物唐凯老师结缘。作为第31届中国戏剧梅花奖得主，唐凯在新京剧演绎上求突破已是传统武戏的创新探索，与王一博交集，更是引时尚潮流为传统文化注入新灵魂的身体力行。长坂坡又名单骑救主当阳桥，取材于《三国志》蜀书赵云传。赵云举手投足英姿飒爽，大将之风背后是夯实的功架和腰腿功。都以为王一博有舞蹈功底加持，但武生简直就是新手噩梦，戏曲身段把握上街舞基本功影响非常有限。原来武生分长靠武生和短打武生，长靠武生装扮上扎靠、戴盔、穿厚底靴子，重腰腿功和武打，对初学者是巨大的考验。武生的官靴厚达4寸，转身亮相已极难，还要搓步翻身、翻打跌扑，甚至还要在兼顾唱和做的同时熟练操纵大刀。没有台下10年功，哪有台上起霸的沉稳？王一博不断受挫，但并未被浇灭信念。彩排时，唐凯老师提出，实在为难的话，是不是去掉高抬腿？他拒绝了。唐凯，站不住，我们腿就不抬了。王一博，站得住。唐凯，非要抬。王一博，撑住这段对白的内力，正是梨园行的风骨。上妆时，王一博问，现在学习京剧的有年轻人吗？化妆老师告诉他，有年轻人学习京剧，只是比较少而已，大部分都是京剧世家的孩子去学习京剧。有没有因为兴趣爱好学习京剧的呢？化妆老师告诉王一博，很少会有这样的人。听了老师的话，王一博吐了吐舌头，然后抿了抿嘴，似乎是在思考前述问题或做出决定。果然，采访中王一博感慨，
戏曲演员真的是非常值得尊重的职业。现在很多年轻人学说唱、学街舞，但希望能有更多年轻人来学习中国传统的戏曲文化。有别于话剧、影视和歌舞，戏曲表演本质更具个体创造性。所谓看戏看角儿，正是基于京剧意象生成特点。传统戏曲尤其京剧观众，擅长把演员技巧美和形式美从舞台整体意象世界抽离出来欣赏，他们既注视角色，也注视演员。京剧起源于清乾隆年间，满清贵族发起平民效仿，至清末民国达鼎盛，风靡一时。看戏看角儿适应的是热戏时代，观众京剧审美与鉴赏素养普遍较高，资深观众往往就是票友。那时戏越是演出频繁演得热，观众对戏对演员越熟就越热衷。但这显然与全球化背景下年轻人审美观颠覆传统，更倾向于追求时尚前卫的艺术而非传统的思潮相背逆。京剧艺术衰落，京剧市场萎缩是事实也是趋势。京剧在文化的价值属性上被定义为国粹，但在文化的工具属性上已经远离大众生活。京剧重归当代视野，需要票房神话张火丁这样戏比天大自成乾坤的角儿撑起里子，更需要像小东皇王佩瑜这样守正出奇敢创新的角儿抹开面子。当人人写感青年，行行跨界共赢，正因为有王佩瑜、裘继荣、唐凯们既有传统底蕴又深谙流量效能的青年才俊，能够不时携京剧上综艺露露脸，为年轻一代创造亲密接触京剧的机缘，京剧的火种才能绵延不绝，在当代语境迸发出新活力。时代影响力人物愿意参与京剧推广，本身是契合京剧看戏看角儿的鉴赏心理的。因为王一博的赵云，多少人想去重温《三国演义》，多少人想去了解什么是大武生，又有多少人会从这一小折长坂坡入手推开京剧鉴赏的大门。尽管有网友质疑都是节目组包装而已，然而宣传京剧是不是作秀，不要听他怎么说，要关心他究竟怎么做。功夫不负有心人，公演当晚大武生王一博燕京四座，起罢站稳了，立住了，彩排中屡败屡战的鹞子翻身也完成的干净利落。一句念白来呀，戏腔浑厚，气韵十足。这个大武生亮相，扮相俊逸，台步沉稳，精盛，气足，神旺，莽中带戏，武中韵秀，博得满堂彩。王一博粉墨登场，就是京剧走出舞台方寸，在流量时代拥抱流量的划时代亮相。而娱圈顶流王一博也即此出窥国粹唐奥，化身最领梨园子弟。千万粉丝的娱乐圈流量担当，以青年的传承力惊艳亮相，吸引了多少原本对戏曲无感的新生代。以自身影响打破圈层壁垒，使小众文化出圈引流向更广泛的受众，从而为领域文化创造丰厚的行业红利。这正是王一博被冬奥会、街舞圈、赛车圈、梨园行认领的理由。从折射民意的流量到国家队赋能的分量，顶流名副其实。顶流传播国粹当然影响巨大，这本是明星与国粹的共赢。是国粹为流量赋能，还是流量为国粹引流，其实并无二致。阳春白雪虽好，但曲高和寡，梨园春色无边，奈何文化断层。与其共于庙堂，树于高阁，何不让流量带货，尝试文化传承新生态？比起国粹自身，流量生态链顶端的偶像更能占据时代视野。今天的国粹文化，相对于徽班进京时200多年前的大众而言，也是戏曲新鲜事梨园生力军，也曾是那时席卷时尚浪潮、
制霸文化话语权的流量，标注滚烫时代烙印，镌刻进历史深处。话说，梨园一向义不轻传，因为好东西给你，也得看能不能接住。接住有2层含义，一指技艺，不疯魔不成活儿，否则传给你也上不了手；二指艺德，也就是学艺先学德。所以过去梨园行有句话，叫做宁舍一亩田，也不教一出戏。还记得唐凯老师在台下看着台上博板赵云笑逐颜开的样子，新竹高于旧竹枝，全凭老杠位扶持。孟子曰：得天下之英才而教之，不亦快哉？王一博如此，孺子可教，谁不愿甘心情愿扶持呢？他若真下海，只怕梨园泰斗都会先下手为强。功夫2个字，一横一竖，赢的站着，输的倒下。王一博能频频跨界入方家法眼，比流量更关键的是做一行，爱一行，行一行，这才是他的真本钱。感谢您观看视频。如果您觉得本时事通讯有用，请不要忘记点赞、评论和订阅。祝您生活愉快，充满活力。再见。